很多人养猫养久了，都会冒出一个非常扎心的问题：我家猫到底是真的喜欢我，还是只是把我当成会自动蓄粮、会开罐头、会铲屎、会陪玩的高级工具？你以为它每天跑过来蹭你2下，就是爱你，爱到无法自拔？你以为它在饭点准时出现，就是把你放在心里最重要的位置？你以为它偶尔躺在你旁边，就是已经把你认定成唯一的人？先别急着感动，因为猫这种生物温柔起来像小天使，现实起来也是真的很现实。它们很会观察人，也很会分配人。在猫的世界里，不同的人有不同的功能，有人负责喂饭，有人负责开门，有人负责陪玩，有人负责提供安全感。而真正能走进他心里的那个人，往往不是单纯对他最好的人，而是让他觉得放松、稳定、可信、没有威胁的人。猫和人的关系其实从来不是简单的主人和宠物，在猫眼里，你更像是它生活环境里的一部分。它会判断你有没有危险，会记住你什么时候给它食物，会观察你说话的声音、走路的节奏、伸手的速度，甚至会分辨你靠近它时的情绪。很多猫看似高冷，其实心里清楚得很，谁只是能解决眼前需求，谁才是可以放心依靠的存在。被猫当成工具人的人，通常也不是完全不重要，只是这种重要更像实用价值。它饿了会找你，想玩了会找你，水盆空了会围着你叫，厕所不干净了会用眼神提醒你，门关上了会在门口抗议。可是，一旦需求得到满足，它又会立刻恢复距离感，仿佛刚才那个软声软气撒娇的小猫咪从来没有出现过。你刚倒完粮，它吃完就走；你刚拿逗猫棒陪它疯跑半小时，它玩累了就躲回自己的角落。你想趁机摸摸它，它却一扭身离开，还用一种服务到这里就可以了的眼神看着你。如果你认真回想，就会发现工具人形关系有一个很明显的特点：猫会主动靠近你，但多半带着明确目的。比如饭点之前，它会突然变得特别热情，绕着你的脚打圈，声音又甜又黏，好像全世界最爱的人就是你。可是罐头一打开，猫粮一倒进碗里，它的注意力立刻转移，你在它面前的存在感可能还不如那一勺冻干。再比如，它无聊的时候会叼玩具来找你，或者蹲在你旁边盯着你，逼你放下手机陪它玩。但只要它玩够了，就会迅速结束互动，你多摸一下都可能换来一个嫌弃的背影。还有一些猫会在需要帮助的时候对人特别亲近，比如打不开门、够不到高处、想去阳台、想吃零食，这时候它会用叫声、眼神、蹭腿拍你来调动你。可一旦事情办完，它就像完成了一次任务交接，马上恢复我们保持礼貌距离的状态。真正被猫喜欢的人感受到的就不一样了。猫对这种人的靠近不一定轰轰烈烈，但会很稳定、很自然，也不会总是带着交换条件。它不一定每次都大声撒娇，也不一定时时刻刻黏在你身上，但它会在没有食物、没有玩具、没有任何需求的时候，自己慢慢走到你身边。你坐在沙发上，它可能跳上来占据旁边的位置；你在书桌前工作，它可能趴在不远处陪着你；你躺下休息，它可能绕一圈后选择睡在你脚边、枕边，或者一个能看见你的地方。它不一定非要你抱，也不一定让你一直摸，但它会把自己的放松状态交给你看。猫愿意在一个人附近安静的睡觉，本身就是非常高级的信任，因为睡眠意味着防备降低，而防备降低只会发生在它觉得安全的环境里。猫表达亲密很少像狗那样直接热烈，它更多是用一连串细微动作慢慢透露心意。比如它会用身体蹭你，这个动作表面看像撒娇，实际上还带着非常强的标记意味。猫脸颊、下巴、身体两侧都有气味线，当它用头顶你，用脸蹭你，用身体贴着你经过时，其实是在把自己的气味留在你身上。换句话说，它不是随便碰一碰，而是在用猫的方式宣布，这个人我熟悉，这个人让我安心，这个人是我的范围里的一部分。对于只是工具人的人，猫也可能蹭，但往往蹭得很短，尤其是在饭前或讨要东西的时候，像一种礼貌性的催促。可面对真正亲近的人，他的蹭会更放松、更反复，也更没有目的性。他可能在你刚进门时迎上来，尾巴竖起，轻轻蹭你的裤脚，也可能在你坐下后走来走去，用身体一遍遍擦过你，仿佛是在把外面世界的陌生气味抹掉，重新把你纳入他熟悉的安全范围。再看咕噜声，很多人以为猫咕噜就一定是开心，其实咕噜声背后的情绪很丰富，有时是满足，有时是自我安抚，有时是寻求关注。但如果一只猫经常在你身边发出滴滴的持续的咕噜声，
尤其是在没有食物刺激、没有强迫抚摸的情况下，那通常说明它真的很放松。它可能只是挨着你躺下，眼睛半眯着，身体软软的，喉咙里开始发出稳定的震动声，也可能在你摸它头顶、下巴、背部时，把身体重心慢慢交给你，咕噜声越变越明显。工具人也能听到猫咕噜，但这种咕噜常常出现在短暂满足需求的时候，比如吃到好吃的，被摸到舒服的位置，获得某种奖励。真正被猫信任的人，听到的咕噜更像一种陪伴里的背景音，它不是为了得到什么，而是猫待在你身边时自然流露出的安心。慢眨眼也是猫表达信任的经典动作。猫科动物长时间直视对方，很多时候带有警惕、试探甚至压迫的意味，所以当猫愿意在看着你的时候慢慢闭上眼，再缓缓睁开，这个动作就像是在告诉你，我不需要时刻盯紧你，我相信你不会伤害我。很多猫不会随便对人慢眨眼，尤其是对陌生人或让它紧张的人，它们会盯着看，或者迅速移开视线，身体也会保持随时撤退的姿态。可如果它面对你时，眼神柔和，眼皮慢慢垂下，甚至你也轻轻眨回去后，它又回应你一次，那这种交流就很亲密了。它没有大声说爱，也不会写下什么誓言，但在猫的语言里，这已经是一种非常温柔的告白。还有一个让很多铲屎官又惊喜又困惑的动作，就是猫在你面前翻肚皮。猫的腹部是非常脆弱的位置，里面保护着重要器官，所以它们一般不会轻易暴露。如果一只猫在你面前躺倒、翻身、露出肚子、四肢放松，甚至边翻边咕噜，那说明它在你面前已经卸下了相当多的戒备。不过这里要特别提醒，翻肚皮不等于邀请你立刻上手摸肚子。很多猫露肚子是在表达我很安心，不是在说请随便揉我。你要是太激动，一把伸手过去，下一秒可能就会收获猫猫连环抱手加后脚蹬。真正懂猫的人会先观察它的尾巴、耳朵、眼神和身体松弛程度。如果它只是展示信任，你可以温柔回应，不要破坏这种安全感。如果它主动把身体贴过来，没有抗拒，再轻轻摸它喜欢的位置。猫愿意在你面前露出脆弱，不是因为它笨，而是因为它相信你不会趁机让它难受。尾巴也很会说话，猫见到喜欢的人时，尾巴常常会竖起来，尾尖微微弯曲，有时还会轻轻颤动。这个动作有点像小猫见到猫妈妈时的亲近信号，长大以后，它们也会把这种表达留给自己信任的人。你回家开门，它从屋里跑出来，尾巴高高竖着，边走边叫，甚至在你腿边绕一圈，这通常不是普通路过，而是在表达你回来了，我很高兴。如果尾巴低垂、夹紧、快速甩动，或者整个身体往后退，那就不是开心，而是警惕、烦躁或不想靠近。对工具人，猫也可能有反应，但常常更像对某个流程的期待。你来了，饭也该来了，你站起来了，是不是要拿零食了？对真正喜欢的人，它的尾巴反应会出现在更多普通时刻，不一定和吃喝玩乐绑定。其实判断猫心里有没有你，不要只看某一个动作，而要看这些行为是不是经常、自然、成套的出现。猫偶尔蹭你，不代表它已经把你当成唯一，猫偶尔躺在你旁边，也可能只是那里温度刚好，猫偶尔咕噜，也可能是刚好被摸舒服了。真正的亲密，是它在很多没有利益交换的时刻，仍然愿意靠近你。它会在你情绪低落时，安静待在附近，虽然它未必懂人类复杂的烦恼，但它能感受到你的状态不一样。它会在家里选择离你不远的位置休息，因为你的存在让他觉得环境稳定，他会允许你经过他身边而不紧张，允许你触碰他习惯被摸的位置，甚至会主动把头送到你手边。他不一定天天热情，但他会把最松弛的一面留给你看。反过来说，如果你发现家里的猫目前更像把你当工具人，也不必太灰心。猫的信任不是靠一两天讨好换来的，尤其是性格敏感、经历过流浪、被吓过、换过环境的猫，它们建立安全感需要更久。你要做的不是强行证明我很爱你，而是让他一次又一次确认这个人不会伤害我。不要在他吃饭时突然摸他，不要在他躲起来时硬把他抱出来，不要为了拍视频强迫他做不舒服的动作，不要在他抗拒时继续靠近。稳定的作息、温和的声音、可预判的行为、尊重边界的互动，才是打动猫最有效的方式。猫不喜欢被迫亲密，它喜欢自己做选择。当它发现你总是温柔、可靠，不忽冷忽热，也不会随便打扰它，它就会慢慢把你从有用的人升级成安全的人，再从安全的人变成可以依赖的人。所以，猫到底有没有把你放在心上，
不在于它是不是每分每秒黏着你，也不在于它会不会像短视频里的猫一样夸张撒娇。真正的答案藏在日常细节里，它会不会无缘无故靠近你，会不会在你身边安心睡觉，会不会用脸颊和身体蹭你，会不会对你发出放松的咕噜声，会不会用慢眨眼回应你，会不会在你面前露出柔软的肚皮，会不会在见到你时竖起尾巴，带着轻快的小步子朝你走来。如果这些信号经常出现，那么恭喜你，你在他心里早就不是一个单纯负责开罐头、铲猫砂、陪玩具的人了，你已经成了他熟悉气味里的一部分，是他安全世界的一部分，也是他愿意用猫的方式慢慢偏爱的人。猫的爱不总是热烈的，它可能安静、含蓄，甚至有点别扭，但只要你认真看，就会发现它早已把答案藏在每一次靠近、每一次眨眼、每一次轻轻贴过来的瞬间里。